今天现成的啊，开场的这个一个标准的硬菜，这是以前老说一个上顶天下顶地这个。那这个硬菜呢，徒有其表啊，徒有其表，它比较的怎么说呢？比较薄啊，就是一个不够敦实，看着样子挺吓人的，一点缝都没有，但是稍微的钩针调两下啊，就全开了。这个糠子堵的时间很长了，里头都已经有这个真菌斑了啊，因为封闭时间太长了，发霉了。这个呢，跟真菌性弯道炎还不太一样啊。这个我遇到过几次，这种硬块啊，完全堵满以后啊，在硬块内部因为长期不通风啊，就有这种真菌，但这种不需要特殊处理啊。我看过几次病例，当时还在犹豫要不要使用抗真菌的药啊。当然是把这个阻塞解决了啊，弯道通风以后好了。就是这个真菌啊，跟个体的差异非常大啊。医学上有个词儿叫个体差异，这个其实对应的话，就老百姓嘴里说的，老百姓常俗称的这个，就是怎么说呢，命吧，这个没办法，有的时候就是这样。同样的生活环境啊，同样的年龄，包括很多因素都相同的情况下，那有的人他就是弯儿道里容易有真菌，而且还不好治啊。有同样的真菌，有的人一次就完事儿了啊。我有大多数病人都是这样，一次打药就完事儿了。但有少数几个病例，这个隔三差五的就得过来啊，有时候每年来啊，有的时候可能几个月就得来一次。这个真就是一个个体差异问题啊。这个呢是一个干片啊，这个很多人特别喜欢看这个。这个也是不知道怎么回事就组团来的，搜一波，这波有时候好几个啊。这种干片啊，用肉眼不太容易发现，猛一看好像外耳道是通了，但实际上呢，用耳内镜就可以看到，它在鼓膜上有很薄的一层啊，大家可以看见，就跟那个酥皮儿啊，或者是叫什么。我又说吃的了啊，这东西因为只有吃了才很形象啊。这个冰糖葫芦前面那个啊，糖稀，就像那点儿一样啊，就糊在上面，鼓膜表面虽然说很薄，但是这个患者会很闷不舒服啊。鼓膜上一层这个半透明的这个干壳啊。当然，这个如果说没有耳内镜，那就点药冲洗。当然，有的时候在没有耳内镜你也看不见这层壳，因为只有这个镜头推进了以后才可以看得到。这个操作呢，不用说，很危险啊，真是很危险。因为这个如此贴近鼓膜啊，它就打个替喷，都容易捅进去，所以是相当的危险。操作的时候也真是，就怎么说呢，就真的是大气儿都不敢喘一下啊，全神贯注。那这就完全从鼓膜上撕下来的啊。这接完了以后才能看见这个鼓膜的样子。鼓膜上的干片啊，这种病例呢不太多，见过几个啊，一直在犹豫是不是按真菌治疗，但是呢，大部分病例清理完了以后没有再来找我啊。不知道确实是好了，还是后续嫌觉得太麻烦，因为上趟医院排队啊、等操作啊，这个得折腾好几个钟头，加上来回路上啊，就是像做耳科这么简单的操作，基本上得搭半天时间啊。那很多人要觉得这事儿不是特别大的，就不刻意的去弄了啊。这是一个小干片，剩余的那点呢，小碎沫沫渣，拿那个双氧水再冲洗掉，再清洗掉就可以了。今天来了不少啊，这是另外一个，这个呢，看上去是干片啊，这个就是一个很明确的真菌了啊，很明确的真菌。这个片呢，没有那个干的那么利索。这个真菌是比较酥，或者是怎么说比较糟吧，一碰特别容易碎啊。捏的话，这个小钳子夹的话，
很难像那个前面那个冰糖葫芦那个糖浆的那个东西能整个一层撕下来啊。这种操作呢，在成人都是大多数人都是比较安全的啊，有点轻微的不舒服，铁钩子划上去的话，有点轻微的不适感啊，但是基本上都能忍，动作慢一点就完全可以了啊。肉眼是不行的啊，还有就是这个简易的耳内镜啊，简易耳内镜不是干这事儿的，干不了啊。那个工具太笨，那个简易内镜前面那个挖耳勺子根本就不是用，那东西都多余啊。真想跟厂家说，就把那东西拆了，别装到包装里了。有很多人看见以后就手痒，非得模仿我的动作啊，你模仿不了，因为我这个是双手操作，而且是在这种高清的显示器下啊，你那个达不到这个效果啊。这个有很多粉丝朋友拿着这个耳内镜的图片啊，在留言或者评论里边问啊，留言或者评论里边问我，因为这个很难去靠一两句话啊去说明，因为这个医疗咨询啊，它是需要交流沟通啊，因为你要补充你的症状，包括我要问经过哪些治疗，所以说没办法，有的人完全正常就说一句，或者有的是进一步做检查，只能说简单说一句啊。有些详细的想咨询的话啊，通过这个后台啊，通过这个店铺的后台耳内镜的这个后台呢，可以跟客服联系。每周日我们有安排的一个答疑的活动啊，这个跟后台咨询。我看很多人在问在哪儿看啊，因为你评论经常是你像视频底下少的吧100来条，多的吧有的时候好几上千条，这个挨个没法打啊，大家集中有详细资料的，也有内镜照片的，包括听力检查啊，包括有 CT 的，可以统一的咨询平台啊。如果说啊，在别的咨询平台看到有以我的名义去咨询的啊，你听听有没有我的声音啊？如果说纯文字的那个就够呛，我一般在咨询平台上啊，能用语音的尽量用语音啊，直接语音答复，这样免得有人冒充啊，这事儿不好说。现在这个信息时代啊，这个李鬼太多啊。刚才把这个鼓膜表面的这个真菌的干片啊剔出来，还有一些啊，因为这个外耳道呢，一个它不是一个笔直的，另外呢，这个鼓膜跟外耳道之间是有一个夹角啊，所以说会有一些缝隙或者是说角落，靠这个直的啊，我们这种直的内镜器械很难去彻底清理彻底。这个弄完了肯定是要打药的啊，因为这个真菌已经很明显了，刚才白毛啊一层跟毛毯似的啊。有一些呢会清理的非常干净啊，有一些在边边角角有碎沫，那有的时候啊补充啊用这个液体清洗一下，这个基本上就差不多了。鼓膜和外耳道前下夹角的区域好像还有一点啊，好像还有点小碎沫。这小片片很顽强啊，因为吸引器这个耳用，我们使用的这个吸引器啊，口径非常的小啊，它的负压的劲儿不太够啊，因为粗了它也进不去啊。比较顽强的小渣渣。哦，今年暑期这个天南海北的朋友啊来的不少啊，双氧水浸泡以后，把这个渣渣沫沫稍微再清洗一下啊，清理完了以后再往里打这个软膏就行了，就用
就用这个吸引器的这个小管，把抗真菌的药膏打进去。因为真菌的话说过很多次真菌如果单靠清理肯定是不行的。至于你是不是有真菌这